你喜欢这个小蜜蜂集体吗？喜欢得不得了。小蜜蜂活动办得怎么样？活动丰富多彩。在小蜜蜂活动中收获了什么？收获满满的开心和快乐。对小蜜蜂活动有什么期待？愿我们小蜜蜂拥抱青春活力，永远绽放自己独特的魅力。对小蜜蜂的新年祝福语是：祝福小蜜蜂永远是一个团结、友爱、和睦的大家庭。赞美诗：天南地北来相聚，其乐融融一家亲。百花齐放绽芳华，无限欢乐蜂群中。乐华小蜜蜂俱乐部是一个非常温暖的大家庭，它给予蜂友们友谊、爱和温暖。小蜜蜂是个快乐的团队，我喜欢它。小蜜蜂俱乐部是一个温馨和谐的团队。小蜜蜂群啊，处处都是甜甜的蜜。这个集体的老中青蜂们都很真诚谦和，有团结互助的精神。我喜欢小蜜蜂集体有着团结、友爱、和谐、快乐的氛围。我很高兴成为小蜜蜂群的成员。我非常喜欢小蜜蜂俱乐部这个平台，让我的晚年生活过得更充实、更有自信。我非常喜欢小蜜蜂这个群体，因为它像一个大家庭，它给每一个家庭成员带来了幸福和欢乐。我有幸参加这个集体，它家一般的温暖的魅力将永远留在我的记忆中。这里有许多朋友，我在这里收获了友情和快乐。我们这些蜜蜂们从四面八方飞到这个地方，我们歌舞在百花丛中，得到的是一份快乐，收获的是一份甜蜜。在小蜜蜂群里啊，我采到的不仅是蜜，更是甜蜜愉悦的心情，纯洁高尚的情操，学习知识的殿堂。小蜜蜂啊，成了我喜欢的离不开的家。我非常喜欢这个集体，特别是看到疫情当中蜂们的喜乐内容更加丰富多彩，看到老师不辞辛苦的点评及蜂们的互相支持与尊重、欣赏与崇拜，我为之感动。开展的各种活动都非常好，内容丰富多彩，形式各异，有创意，有观赏性，还有实用性。能开展这么好的活动，我感谢我们的群组和义工们，你们辛苦了，谢谢。蜂群的活动新颖、精彩、有创意，我在这里收获了友情和快乐。小蜜蜂的活动办得火热火热，不仅是多元化，还多彩多姿。我在小蜜蜂的活动中体会到活到老学到老的重要性。小蜜蜂办得生动活泼，丰富多彩，有声有色。我非常喜欢小蜜蜂的每一项活动，除了在唱歌方面有所提高外，在精神上心灵上收获了健康和愉悦，这是其他活动所不能比。真心希望小蜜蜂越来越好，祝蜂蜂们在新的一年里集思广益，收获满满的开心和快乐。我们祝小蜜蜂团队越来越兴旺，我们热爱小蜜蜂俱乐部，祝俱乐部永远保持它强大的吸引力和凝聚力。最后祝蜂蜂们飞得更高，飞得更远，采的蜜更多。祝群主和各位老师节日快乐。新的一年就要到了，在这里我祝福大家在新的一年快乐、吉祥、健康、幸福，阖家欢乐，万事如意。希望在新的一年，我们的蜂群能酿出更多的甜蜜，更多的精彩。我爱小蜜蜂这个温馨快乐的大家庭。
希望小蜜蜂一直办下去，越办越好，这是所有蜂蜂们的期盼。新春佳节即将来临，祝愿所有的蜂蜂们新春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，万事如意。我期待小蜜蜂的活动能够不停地创新，更上一层楼。在这里祝大家心想事成，弹一曲《友谊地久天长》来表达我的心意。